因为呢，你们要先按赞、追踪、留言、开启小铃铛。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社会老板他们跟我说要录一个快问快答，我就被抓来办公室。听说有几个问题啊？30个。差点骂脏话，我还紧张哦，请对我好一点哦。开始，叶老师，我想问你，现在有没有男朋友？老实说。第一题就要这么重嫌吗？而且这个是崔姐对吧？崔姐不要问，苹果是泡油说，我头好痛哦。Kimiko 老师，我真的很好奇，像你这样女神级的人物，你喜欢怎么样的男人呢？配鸟的是吧？苹果日报又说高壮上班族，这样。请问 KK 老师，为什么穿古装还有这么好的曲线呢？请回答。他叫这个，他长这样，就是这一只，不要问，包紧紧，什么都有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蓝波老师，这边要问 Kiko 老师，快问快答的第一个问题就是，请问一下，你的初恋是哪时候？还有最近的恋爱是哪时候？这两个问题，请回答。蓝波老师是吧？不可考啊，有什么好问的？最近一天什么时候？上礼拜的苹果日报、啊、你没看哦？你没有追踪我，不是朋友。我是觉得很奇怪，苹果老师花了多少时间来跳舞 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4岁到现在18岁，大概是14年。苹果老师，你到底有没有？结婚的打算，你到底什么时候要结婚？你到底呢什么时候要生小孩？压力好大，我可以请我妈出来吗？就是我妈说可以结就可以结，我妈说可以生就可以生，我妈说要帮我养我就生。Miko， 你喝醉的时候最想打电话给谁？哦，这还不容易，再来进来。不要装白了，打给他，叫他来接老板。你是谁 ？Just call me, be happy。你是谁？我是杜邦手。Kimiko 老师，我一直很想问你一个问题，请问你有爱过我吗？金桥老师怎么问我这个问题？他天蝎座对不对？帮我上天蝎座，双鱼座都爱天蝎座。Love you。我个人想问 Kimiko 老师，如果这个世界上的男人只剩三个，第一蓝波老师，第二陈润，第三郭宗佑，你会选哪一个？这个问题根本不是个问题，我一定会选功能还比较齐全的那一个，看起来就是陈润。因为谁问的就回他的名字，这叫做礼貌。我是雨禾，我想问 Kimiko 老师，上一次是什么时候 make love？ 他有加 ing 吗？没有嘛，对不对？想不起来了。如果明天就是世界末日，只剩下潘若迪、沈玉琳还有蓝波老师，老师会选哪一个呢？只能选一个。怎么还来啊？这个问题也不是个问题，因为我个人雌雄同体，我选我自己。这答案可以吗？不行，你管我，我老板。本人不在三个选项里面，所以还是要选一个。还有，还在录，还是要选一个，应该是玉林的。因为我很开心，开心，玉林哥，下次可以找我一起主持哦。我想要请问 Kimiko 老师，请问你第一次发生关系的时候是在几岁的时候呢？我印象好深哦，他怎么可以用这么正经的声音问我这种问题啊？哎，真的想一下，你们会记得吗？我没有。哦，你没有？小编，我真想回答，嘟嘟记得吗？我记得上一次，我不记得第一次。哎，我知道我的下一次。
题目是第一次，不能好。第一次哦，欸，我妈有在看我的频道，不要这样了，我打电话跟你讲。吴亦雅很好。我想问老师，如果明天世界末日的话，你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哦，这个问题好，把我家的酒都喝光光，因为都已经世界末日了，如果不喝完会浪费，这样也会比较开心的迎接，就是开心的说再见。Kimiko 老师，我在网络上看到很多人都说你有去整形过。这个问题哈，来来来来来，这不用问了，来猪猪进来，搓鼻子，搓脸，跟大家说，我好用力哦，用力搓脸，可以揉没关系，我也都素颜，反正苹果也拍到了。你跟大家讲。有什么假的东西吗？没有，超真的。哎、欸，你吃我豆腐啊？哎、欸，就是麻烦现在开始开放，哎、欸，可不可以帮我们再上一次公司的信箱？因为我的年份已经差不多了。之前你们都这样讲，可是我没有赚到那个钱，我觉得不行。可是现在差不多时间 OK 了，欢迎大家来结账哦。就是这条钱我差不多是可以赚哦，对不对？医美嘛，干嘛？我非常想问 Kimiko 老师，为什么身材这么好，人这么漂亮，还一直都抱着单身呢？来看这个字，上面很棒子。反正我觉得有些事情我只是不太想要在公众层面上面讨论嘛，对不对？ Hello 老师你好。平安夜那一天来送饮料的男生到底是谁呢？高壮上班族，请上他的图。我想问 Kimiko 老师，你有什么怪癖吗？卷头发，我如果没有这样子一直卷，我没有办法睡觉，所以我睡觉很忙，因为我睡觉要这样子，所以只能仰睡。可以请问一下 Kimiko 老师，你唱歌也会娃娃音吗？让那本娃娃里做烟鬼里记忆，我乱讲你清楚几杯咖啡，是不是？你干嘛这样？叫娃娃音吗？请问 Kimiko 老师交过几个男朋友？膝盖痛，哎呦。老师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就是你的保养秘诀是什么？怎么可以永远都这么漂亮？开心吃，开心喝，开心吃就是我有在书上写，开心喝什么喝酒啊？我是真的，人生开心了就漂亮。这你很废耶，会吗？对，废物人生就会开心。如果你可以隐形的话，你会去做什么事呢？哦，这个好，我超想脱光光走在大街上，因为我回到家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脱光光在家里面走来走去。可是我的梦想一直是脱光光走在路上，感觉很痛风，所以希望有一天可以完成这个梦想。昨天因为酒杯喝完了。金哥老师，你可以公布你的年纪吗？为什么一直像十八岁一样啊？去查维基百科啦。老师，我想要问你一个问题，就是如果你的英文名字不叫 Kimiko， 你会叫什么？我知道，我超想叫 Lily Coco， 所以如果不能叫 Kimiko 的话，麻烦你帮我上 Lily Coco， 我觉得很有重音。老师，如果不当艺人或是舞蹈老师的话，你有想要做什么其他职业吗？3 days later， 没有，我身为舞者，死为艺人，没有想要做其他的事情。Yeah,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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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emical.